早上表情包，早上表情好。一，青春就是用来追忆的，当你怀揣着它时，它一文不值，只有将它耗尽后，再回过头看，一切才有了意义。二，你把自己经营成女皇，自然吸引来帝王；你把自己经营成公主，自然吸引到王子；你把自己经营成美女，自然吸引来英雄；你把自己经营成妖精，自然吸引来流氓。你自己处在什么层面，就会吸引到什么层面的人。永远记住，自信自立的女人最美丽。早安。三，一生总有一段年轻，那么执着，那么伤，那么多肺腑衷肠，最终只感动了自己。彼时青春恰如初春，在这个世界上，树叶有千千万万片，可找到相同的一片却很难。这个世界人有千万种，你看好的不一定都能相爱，也不一定都要想。四，人与人之间最大的吸引力，不仅仅只是你的容颜、你的财富、你的才华，而是你传递给对方的温暖和踏实，以及传递给对方的那份正能量。早安，把不忙不闲的工作做得出色，把不咸不淡的生活过得精彩。早安，五，每一次努力都是幸运的伏笔。早晨好。六，有一种心绪总会在每天清晨打开，成就了我们追求希望梦想；有一种意境总会在晨风吹拂中，让我们领悟到人生的坚强。早安。七，人生没有停靠站，自我本身永远是一个出发点。无论何时何地，只要创造就有收获，只有不惜的奋进，才能证明生命的存在。早安。爸，你的人生不会辜负你的。那些转错的弯，那些流下的泪水，那些滴下的汗水，全都让你成为独一无的自己。早安。九，人生不能总是昂着头，昂着头有一番风景，低着头有另一番风景。昂着头可以看见日出日落，低着头可以看见霞来霞去。深，世界上最永恒的幸福就是平凡，人生中最长久的拥有就是珍惜。十一，别总是抱怨生活不够幸运，是你欠了生活一份怒。未来美不美，取决于你现在拼不拼。早安。十二，耐心点，坚强点，总有一天，你承受过的疼痛会有助于你。做一个决定并不难，难的是付诸行动，并且坚持到底。当你跌到谷底时，那正表示你只能往上，不能往下。早安。十三，人生那些不顺意，不是因为生活错了，而是我们面对生活的姿态错了。低头抬头都是一辈子，低头赌气不如抬头争气。十四，生活有多美好，取决于你对它有多热爱，心无所事才能随遇而安。愿你我既可以朝九晚五，又能够诗情画意。十五，把每一件简单的事做好就不简单，把每一件平凡的事做好就是不平凡。早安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